我们现在到金河服务区了，路上听着这个车发动机有哒哒哒的响声。大白现在修车，开始扮演一个修车师傅。先把电瓶卡子起来。刚才打电话给那个谁，一个万能的朋友，他说先让我把卡子取下来，先静止。这是电啥？这是接地的，不是那个，弄错了。完了，还没等开始表演就失败了，点砸了，反了吧？没反啊。这会儿风停了，还挺好的，风和日丽的。大胖在到处瞎晃，大胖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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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是没什么车，让他跑一跑。好像走这趟线的车不多呀，全都是你看，全都是大货车。太大了。大托在阴凉处让他撒尿，他也不尿，看在那儿呢。这早上出来那会儿风太大，他咱让在地下躺了一会儿，他也不尿，让他搁这儿凉快凉快，然后顺便撒个尿。我们整理整理车。没有合适的。刚才那个不是挺好吗？那个小的，那个大的。咱们这个机油是多久换的？早上起来检查机油没有？这一段时间该保养了。他说这个气门响的话，也不一定，有可能缺机油了，也有可能响。如果离服务区近的话，先停服务区，停一会儿车之后，把这个机油检查一下，机油够不够？应该戴口罩，应该是缺机油了。刚才把车凉了一会儿，我又重新拔那个标尺，发现一点油都没有。好吧，我去加油站买桶油加上。还没有卖的，他说马路对面有，我再上对面的服务区看一下。加油站可不能随便乱进来。啊？那倒无所谓，关键是太大了这一桶。166这一桶。金吉星。长城的啊。长城的。就这大桶的，没小桶的。没有。好了，那就买了吧。166。166，但是它没有小桶的，它就是大桶的。哎呦，这么大一桶，是多少的？3.5公斤。这不是咱们平时用那种吧？不是，这是半合成的。半合成的，那就凑合用用呗。那你说不应该烧机油啊？怎么会这样呢？其实结果就是机油不够了，对吗？你这个衣服上粘的啥呀？衣服穿不了2天就搞坏了，他拿穿来修车。缺机油喽！我们车上也没有备用的，所以就刚才去加油站买了一桶。再看看，就是缺机油了。做了一个简易漏斗，有了吗？看不见，还得加。这有了，是不是有了？还要擦吗？还到。
号了。到了吗？不加点。缺的不少啊。缺不少啊。嗯，那咱一桶。半桶没了。嗯。好了，不行了。看踩脚油门试试。好了，好了，不响了，好了，就是缺机油了，加了进去估计得有1升多，估计差不多1升半最少有了，人家被人网友给笑话了，也是，我一直觉得吧，这个 H6从来没给我犯过任何毛病，没想到，从来我也不看机油尺，就是每次去换机油的时候我会去看一下，没缺过。所以说我也就没在意这事儿，没想到这回真是这叫什么阴沟里翻船。还好我在路上的时候，我听见气门哒哒哒响，我说这啥响？下来看看，后来分别问了2个人，他们都一致认为有可能是缺机油。我就真是缺机油了，这个不能太疏忽大意了。这个大家出行的时候还是多检查检查吧，以我为一个教训。好，这个小插曲就到这儿吧，接着赶路。还有多少啊？还有257公里。